所以这里以前是空地，我讲的是。对对对，之前看的几个，它是忽然蹦出来的，一年前，石头蹦出来。那它的话，它比较特殊的是它的主卧出去有个小露台，这个房型是在这个社区也很少看到的。好啦好啦，那我们现在进去看一下好了。这些方便看是吗？现在可以，我打电话给，因为上面刚好有一群人在看。对，这么开心。